又去捡球了，哈哈，橘子，要去煮橘子啊？去叫外婆，你说外婆，我要吃橘子，你叫外婆，你说外婆过来。我要吃橘子啊，头撞了吧，小心啊，不要把头撞了哈。你说外婆过来，说啊，叫外婆，外婆过来，我要吃橘子，要吃橘子。嗯，哎呀，外婆过来啊，跟人家做卫生呐、啊。嗯，你要做卫生呐、啊。嗯，叫外婆过来，手弄脏了，手弄脏了。外婆来了呗？你刚才说要什么？你的外婆啊？干嘛？要橘子，要橘子，橘子，哦、要橘子，好，外婆去拿橘子。你说外婆，我要吃橘子。你说外婆拿橘子，外婆就给你拿橘子去了哈。外婆给你拿橘子去喽。外婆，嗯，外婆就。不要紧，没事，没人拿的。外婆就拿橘子去了哈。外婆走了啊。